侯震旦前不久刚刚扒完了90后小花古力娜扎这睡几觉的功夫啊，他的师姐兼老乡兼高中同学又红了一个呀，因为在热播剧《克拉恋人》里出演了人物设定讨喜的神经病女二号，迪丽热巴就踩着女一唐嫣红红火火的上位了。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迪丽热巴自称胖迪，不过她有多胖你们造吗啊？看看这笔直的小长腿，圆润的小酥胸啊，再加上这小的只剩下五官的脸呢，你妈这年头女生都喜欢装胖来接地气了是吧？我就是那个萌人的小妖精。论胖迪的演艺之路呢，也是一路从炮灰走过来的。18岁胖迪就参加了电影《王的盛宴》的虞姬的海选，现场胖迪一脸呆萌，属性海选过程简直就变成了导演组正在欺负他的感觉了。看到胖迪一脸忧伤的表演，侯震旦觉得真是委屈他了呀，毕竟日常的他可是跟《克拉恋人》里的角色一样的精分大逗逼呀。他可以扮丑无下限，自黑起来也不输给他的老板杨幂。不过据侯侦探派出去潜伏在虞姬中的助理发回来的情报来看呢，跟胖迪第一次见面，一开始呢觉得他是非常高冷不太好聊天的，结果没多久就被他给闹疯了呀。胖迪可能是在那种镜头前呢比较压抑的人，需要压住天性来装一下下啊。胖迪自打被大幂幂签下来之后呢，近两年接演了不少的热门剧啊，比如古剑奇谭里打酱油的，风中奇缘中打酱油的，真正红起来还是靠这部史上最坑女一号的电视剧克拉恋人了。在这里胖迪真的是要感谢一下唐嫣了啊，就是在他那个绿茶婊的角色衬托下才显出了胖迪的三好啊，颜好性格好演技好，而女主角唐嫣呢只有三嫌弃啊，角色被嫌弃，演技被嫌弃，炒作被嫌弃啊。关于唐嫣被嫌弃的第三点呢，侯震旦说一句公道话，这真的不算什么黑点啦，想红的话肯定得炒作对不对，就拿现在走红的胖迪来举例吧， maybe 也许有可能似乎也在炒作啊。在克拉恋人播出之际，他们公司的宣传人员写了一篇关于胖迪的营销文章，其中有一段是在讲胖迪在拍克拉恋人的时候碰上了姥姥病危了，却无法赶到老人床头的时机，紧接着文章还贴了几张高清的美人落泪图啊，看得侯侦探是小心肝直颤呐。为了争取一个机会，我喝酒喝到胃出血，我照样能对所有人笑，我为你不惜的见过我跟我真心爱的人一面都没有见过。但这浓浓的煽情味道似曾相识啊，同样的配方熟悉的味道，侯侦探曾在隔壁台中的中国好声音里也听下了不到70-80回了吧，回回飙泪呀。另外有细心的网友发现了啊，最近刷微博经常的刷到一对奇怪的 CP 热包，也就是迪丽热巴插刘亦菲的高颜值配对组合呀。你妈，你们有问过宋承宪的意见吗？起初这只是网友自娱自乐呀，但是最后被各种营销号集体转发，先是转发动图，再呢就是转发动图合集，接着又转发视频合集，这营销号难道就是集体吃不消卖吗？我说啊，这样有组织有纪律的为明星造势，显然背后是有推手的呀。而网瘾少女兼段子手杨幂的背后团队应该也是很熟悉这个流程的。还有一个跟胖迪相关的炒作事件，就是她在《克拉恋人》中饰演的角色被突然刷上热门话题“中国版千颂伊”了。侯震旦认真的研究了一下这个话题啊，发现发起人是一群营销号，所以该话题确定也是买的喽。但会是谁买的呢？因为千颂伊是韩剧《星你》中全智贤饰演的角色，不少韩粉对这个捆绑全智贤的话题表示了不满呐。而就在此刻，有迪丽热巴的粉丝认为是唐嫣故意买榜来黑胖迪的。就在大家以为是克拉恋人的女一女二大力撕逼的时候，侯震旦仔细研究了一下这几个营销号啊，发现他早前其实就已经发过很多关于克拉恋人电视剧的相关话题了，比如米朵绿茶婊、高文万能公式都是跟该剧有关的，而不是特定针对某人的，所以这应该是电视剧方面在背后营销推广吧，跟唐嫣是半毛钱关系都没有啊。想想他被黑过的终极原因还是因为角色跟表演吧。你们把自己吹得天花乱坠的，还不如一份作品来得更舒服，毕竟职场是一个靠实力说话的地方。所以嫣儿啊，你可长点心吧啊！以后接剧的时候多看几眼剧本行吗？还有啊，记得远离玛丽苏啊！最后呢，有个小伙伴来私信侯侦探了，他说我等《极限挑战》等的花儿都谢了呀，想问一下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导致这个节目无限期的延播呢？侯侦探也去电视圈打探了一下啊，想知道原因呢，就快来微信搜索"侯侦探爱八卦"，回复"极限挑战"，背后的原因很复杂呀，绝对不只有版权问题这么简单呐、啊！另外，猛戳视频下方的订阅按钮，爱我你就戳戳我，快来点订阅，快来！点！上期有奖活动的结果呢，已经出来了啊！以下10位小伙伴把侯侦探调戏的那是十分的舒服啊！快来速速的领奖吧！另外欢迎到微信的互动交流区来灌水讨论第一手的新鲜八卦，一旦你的爆料采纳呢，还有很丰富的奖励呢，呵呵，快来吧！侯侦探爱八卦，我就看看不说话，我们下期再见，贝贝。叮叮叮叮。